重点一，我们来介绍因数跟倍数。之前是这么说的，如果有任意3个不为零的整数，然后呢可以写成 a 等于 b 乘以 c 这样的式子，我们会说 a 为 b 和 c 的倍数。同时间呢 b 和 c 为 a 的因数。好咯，现在上了国中之后呢，我们对因数跟倍数的判定会更严谨一些。我们不用乘的，我们用除的。所以这个时候请听好，如果有任意3个整数，不一定不为零哦，有任意3个整数，好，能够写成 a 除以 b 等于 c， 什么意思？拿 a 这个整数除以 b 这个整数，我们最后发现它整除。整除的意思代表 c 一定是整数，而且没有余数。那整除的情况下呢，我们才可以说 a 为 b 的倍数，然后呢 b 为 a 的因数。换个方式，你也可以这样讲：分子为分母的倍数，然后呢，分母为分子的因数。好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只能够讨论 a 跟 b 的关系。那 c 怎么办？如果想要知道 a 是不是 c 的倍数，或 c 是不是 a 的因数，没有关系，再除一遍就好了。如果你发现 a 除以 c 也等于 b， 而且整除，那代表 b 为整数。这个时候你才可以说 a 为 c 的倍数，然后呢 c 为 a 的因数。举简单的例子，如果说之前写成6等于2乘以3，好了，当然没有问题，因为它们不牵涉到零，所以现在判断因数倍数可以更严谨的用除法。6除以2可以得到3，所以我们说6是2的倍数，2是6的因数。那我们想知道3跟6的关系呢，就拿6除以3会得到2。所以呢，我们只讨论分子跟分母之间的因数倍数关系。我只要确认除出来的数字是整数，整除，余数为零。所以呢，只要确认整除，我们就可以说分子是分母的倍数，分母是分子的因数。这很重要。那为什么要这么说？国小的时候不用考虑到零这个问题，上国中之后需要遇到。如果我们说0等于1乘以0，这没有问题。请问一下，0是1的倍数，这没有问题的。1是0的因数，这也没有问题。可是0是0的倍数，或0是0的因数吗？这个时候你们常常容易搞混，所以除除看就知道了。好，0除以1是不是等于0？没有问题的，0是个整数，所以呢0为1的倍数。那这个时候1为0的因数。好了，确认它整除，所以我们可以这么写，这是 OK 的，没有问题。那我想知道0跟0的关系呢？好，写写看。请问0除以0是不是等于1？不对啊，为什么？我们分母不可以为0，分母不能为0，所以我们不可以说0为0的倍数哦，不可以这样讲。好，甚至0也不是0的因数哦，因为分母不可以为0。为什么呢？再想想看，如果0等于3乘以0，这没有问题，所以0除以3会等于0啊。0是3的倍数，3是0的因数。可是请问一下，0除以0会等于3吗？并不是。所以呢，你会发现0除以0它可以同时等于1、2、3、4、5、6的情况，那我们根本不知道它等于多少。所以请记得0是任何非零整数的倍数。好，请写下来，0为
任何非零整数的倍数。好咯，零是任何非零整数的倍数。好，零不是零的倍数或因数。对任何一个整数来说，我们可以这样写 a 等于1乘以 a， 没有错吧？所以呢 a 除以1会等于 a， 好，这是整数。所以呢 a 为1的倍数，1为 a 的因数。所以第三点呢，其实1是任何整数的因数。再来咯，第四个 a 同 a 除以 a 会等于1，所以呢 a 为 a 的因数， a 也为 a 的倍数。所以呢任何整数，假设这个 n 好了， n 为整数，这个时候呢 n 为 n 的倍数跟因数。好，请记下来这4个重点。好，回到前面来，所以我们来看，他说如果是任意非零的整数，其实我们可以改掉。我们呢，如果 a、b、c 为任何的整数，为任意的整数，把非零拿掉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这个时候我们不再用乘法来做了，我们用除法 ，a 除以 b 等于 c， 然后 a 除以 c 会等于 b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确认分子跟分母之间，分子为分母的倍数，分母为分子的因数。好，再来，任何一个自然数，好，所谓的自然数就是正整数，不要忘了，最小的因数是1，最大的因数是自己。每个自然数的最小倍数呢为自己，然后最大的倍数是无限大，这不用讲了。国中这个阶段呢，我们不考虑负的因数跟倍数，所以当你在题目里面看到因数跟倍数的时候，通常指正的因数跟正的倍数，这个注意一下。我们不会先不讨论负的因数跟倍数的关系。再来第4个重点，第4个重点很重要，零是任何整数的因数，这个在前面证明过了。然后零是任何非零整数的倍数，所以为什么零不是零的倍数？从定义上除看就可以了解，这是为什么能够零是任何非零整数的倍数。零可以写成任何的数字，比如说我要把它变成30好了，或32、35， 35乘以0，所以呢0除以35等于0，而0是整数，这没有问题。因此呢0是35的倍数，35是0的因数。反过来说，当0是任何整数的倍数的时候，任何非零整数呢也会是0的因数。好，因数倍数先介绍到这里，